点绛唇，宋·苏轼。闲倚胡床，雨宫楼外风千朵，与谁同坐，明月清风我。别程一来，有唱应须贺，还知莫，自从天各，风月平分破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闲着无事就靠坐着胡床，从雨宫楼的窗子朝外望去，只见珠峰如千朵鲜花开放，和哪个一同倚坐，明月清风我。别驾通判一来，有唱自然有和，惆怅赠答，你还了解吗？熟悉吗？自从你的到来，那江上清风山间明月的享受，自然是你我各一半了。